个灵验与基金的这个精神奖，你觉得自己本身以什么资格上拿上了？为华校工作，为民族工作，我处于在一种任务。我们小学时代，老师时常有谈起我们华人的故事了。在100年前，一直是受到西方人的欺负，比如说鸦片战争啊、八国联军啊等这些故事啊。像我们知道那个时候是5、6年级的时候，所以心里面呢，对民族这种感觉很有，我认为我们应该负起一些责任的。那个时候，我们华族呢还是刚刚受欺负的中华民族了，那是我们中华民族，那只是亚洲人了，受到西方人欺负的时候。我在中林读书，中林中学富有那个民族思想的一种环境，所以我是参加他们一起工作。因为当时华校本身也是有分开看法，你看呢，华校的组织，华校本来在70年代的时候，五一三事件发生后，没有人想进来负起华校工作，因为政府压力很大。但是那个时候呢，一批当时社会上活动的分子，社会上比如说在那个社镇里面活动分子了，停止活动，他就慢这批人士慢慢的走进那个农村里面去负起责任来了。所以这个东西就慢慢的就是华校里面成为一个政府很关注的一个集团了。我其实20年前应该拿到了，就是因为我说我注重英文，他们有些极端的华校分子认为我不是华校分子。曾经有一个校长曾经公布出来，也发表过的文告说我不是华校工作者。谁可能你们去研究是看看是哪一个校长，哪一批人士。现在但是问题在董总里面的组织也改变了，也有改变了。现在幸亏杜前焕本身受一门教育的了，他是林业基金的主席嘛，还有他的等人呢，他认为马来西亚社会要接受这个事实的，中英贯通是应该，我们的家长们应该关注的问题，是不是？现在不单是我们马来西亚，是中国来讲，知道吗？每个地方都是中英贯通，因为英文已经建设了世界上的基础了。大家都承认中英毕业学来学生因为有英文到外地去找工作来讲，很快银行里面呢，那些商行洋行都很快接受，那些没有英文基础的，你要去他们，你不懂英文，看分讯也看不通，看报纸也看不到，你怎么请他？虽然迟来春天，但是我还是觉得有迟来的味道。最后的时候还是得到人家接受，我是不是想我最高兴呢？我中学时候开始就认为中林陈中恩的路线是准确的，中西贯通，但是一路来这么久来20、30年来都有一些人赞同，有些不赞同，甚至于搞政治的马哈迪医生当时也提出一种疑问，一种民族，一种文化，到最后的时候他退休前都不是宣布所有的华校，所有的学校数理化用英文本来教，就是连小学也要用英文，小学不应该了，中学开始用英文本是可以接受的，中学还是高中开始。林连玉为什么有精神奖？因为姐林连玉先生在我读书的时候就听过他的名字，但是没有见过他，我读中不是运动的时候也没有见过他，你知道吗？也没有叫，只是他出兵的时候我去送兵罢了，不用见。他那种精神受了政府的压力，政府在恐吓他，如果你再多讲的话，公民权都会取消你的公民权。其实他公民权就取消了，只是最后如果你再讲多话，把你出警。那种政府这种做法呢，对我来说是非常愤怒的。
非常愤怒，为什么我们不能够发展自由，发展我们自己的文化？但是我也遇到问题，刚才所谈的，我是中林出身，那边读书了，中林是注重中英贯通，但是我读中复兴运动的时候呢，那就请可以谈了，中复兴运动的时候出来支持我的人都是当时左派分子比较多，左派，所以他们所提出的建议呢，我一般上都接受，一般接受。但是到了60、90多年，我是身家董事长，身家的董事会里面几乎一半是属于左派分子，我把纳入他们进来。但最后的时候他想控制我，要把身斋的那个不单是术语化，就是不给病那个会计啊，也想改回中文本来教，那个时候我真的发怒了，跟他们冲突了，所以是搞不成了。1996年是吧，身斋的风波，95年身斋风波，结果这一批反对我的人呢，都脱离了身斋了。但是到了这是90多年、0多年是吧？我认为我做了身斋里面负起责任太久了，也是完成签销的工作了，就退出了，提出退休了，让新的一批人去负起责任。我讲的，如果是华侨工作，我是退休了。但是有人如果是要我出来帮忙或者什么问题的话呢，我可以做些签高的工作了。好像最近身在不是发生了一点小问题是吗？小问题有记者来问我，不是发表过一些谈话了。但是如果是有继续恶化的话呢，有人来找到我，我可以出来调解。可以恶化了，但是目前好像是在静下来了，静下来好了，这个好现象，大家不要多事情的东西了。华侨就是处于在那个教管方面很严格，对的。我小时候曾经给老师打过很多，那打大手打屁股，你知道吗？但是真的要处罚学生的话呢，要适当的方式来处罚才适当，不要一下发怒了，发怒讲下去是不大好了。但是有时候这一点我们也可以谅解了，比如说他们说那个校长用巴掌打他，也许是帮情绪化校长，那我们也谅解他，所以叫家长不要太过计较了，除非他们有受伤了，受伤的话另外又另外一次，就是你看呢、啊、我了解到现在社会上一般出来犯法的那个华裔年轻人呢、啊、都终身很少，都终因为纪律很严格，所以很多家长们最近呢继续的把学生放进督中来，所以进督中里面董事会要好好的去照顾这些事情，不要四分五裂。